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Y， 欢迎来到小 Y 的频道。我们今天来介绍 Edge of Mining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有新创的小 Y GameFi 区块链讨论群组，如果有想一起讨论的朋友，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网址加入哦。OK， 那以下的讲解不构成投资建议哦，各位一定要先做好研究哦，风险自行评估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一个类似阿米巴虫的游戏哦。那这个 H of Mining 的游戏呢，把阿米巴虫的玩法作为一个游戏的基本概念之外哦，也优化了全部的阿米巴虫的缺点。经过小 Y 研究了一下哦，可能可以让游戏存活的时间更长哦。等等，我们会详细介绍给大家听哦，它优化了哪些缺点。但在介绍的开始前呢，小 Y 这边还是要建议大家哦，这种游戏呢，最好不要投入太多的资金哦，你可以体验一下就好了哦。游戏的机制毕竟会一直做改善，这可能是阿米巴虫的第二个类似的游戏哦。相信你少量投入玩玩有经验之后呢，之后类似的游戏你就有把握哦，会更加的上手哦。那它每日的收益是为 6% 哦，比阿米巴还要低一点，但是还是蛮高的哦。你也可以用自己的两个钱包哦，第一个钱包创建账号之后呢，邀请码给第二个自己的钱包哦，这样你就可以领取反佣的钱给自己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H of Mining 的官网哦，中文就叫做挖矿纪元哦，网站也没有切换中文的模式哦，但是你可以使用 Google 翻译哦，右键翻译成中文哦。那他们的游戏还没开始哦，开盘的时间为6月25日的晚上8:30哦。我们可以看到网站还是做得相当的精美哦，其实就是包装很精美的资金盘哦。OK， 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，通过建立在区块链上的挖矿游戏，开始每天赚 6% 的投资回报率哦，一天 6% 相当的给力哦。好，那我们拉到下面看一下雪花，将你收集的冰融化成雪花，然后将它们变成 BNB 哦。OK， 其实这个就非常的明了哦，就是在挖矿的意思。那游戏的特色呢，这边就是在说你可以投入 BNB， 然后换取 Inuitis 爱斯基摩人哦，然后他们就可以帮你收集雪花哦。那前面我们有讲到优化机制哦，在这个挖矿纪元里面呢，他为了防止大户大量提取而导致崩盘哦，所以他会采取一些策略，你必须呢连续复投10天哦，然后你才能将你的钱提领出来哦。那这边第三个选项也有说到齁，有多项反倾销机制齁，以确保项目的寿命哦。然后最后这边就是推荐人，你可以使用自己的钱包，然后反佣给你自己 8% 哦。好，那我们接着进入他们的游戏画面齁。在右上角呢，点选完进入游戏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游戏有点像素的风格齁，蛮怀旧的感觉，画面还不错哦。那左上角呢有一个视窗哦，就可以投入你想要的金额哦，然后按下残血。残血的意思呢就是投入金额买 Inuitis 爱斯基摩人来帮你挖矿的意思哦。那下面有一个重新产是什么呢，其实就是复投的意思哦，也就是你每日收益要复投10次哦，按下重新产以后呢，你的爱斯基摩人就会变多的意思哦，也就会挖得比较快一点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如何领出收益哦。这边地图上方呢有一个收集雪花哦，点下去之后呢就会出现冰桶，那冰桶就是你 BNB 的总金额哦。冰桶装满是什么意思呢，就是前面刚刚有讲到的优化系统。怎么说呢，因为避免像阿米巴虫一样，如果你在48小时内呢没有复投的话哦，那你的收益就会被冻结哦。注意哦，你的收益就会因此不再增加哦，也就是说呢，它会强制你去完成复投哦，让游戏可以运行的更长久哦。那下面的原子是什么呢，也算是一个优化机制哦。刚刚有说到哦，要复投10次嘛，它就是强制你要复投10次，那每次都有间隔的时间哦，为12小时哦，之后呢你才可以领出这个金额哦。如果你没有复投的话，直接领出的金额会扣 80% 哦，注意哦，是扣 80% 哦，相当的多哦，所以这边要稍微注意一下哦，避免有人呢先赚到就先闪人。那这两个设计呢算是不错的优化设计哦，但是优化机制小Y也是觉得这个在测试阶段而已哦，实际真的能优化多少呢其实也不一定哦，这个还是要看游戏开盘实际的状况哦。那最下面这个就是在说你的复投的奖金，这个到时候各位投入的话可以自行研究一下。
好，那这个游戏呢，就跟阿米巴虫一样哦，它没有办法将合约转到没有人控制的地址上哦。也就是说呢，它不会 rug 哦。但虽然它不会 rug， 也是有可能会自然死亡的哦。相信有玩过阿米巴虫的应该有所体会啊、哦。那其实呢，它还有一个优化是，它是没有所谓的预售的。也就是说呢，在开盘时间为6月25号的晚上8点半哦，开跑的时候呢，如果这个时候你就投入的话，大家起跑点是一样的哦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地图上有哪些东西可以点击哦。像是这边有一个蛮有趣的东西啊，计算机点下去呢，它就会算出你一个月投入的资金与收入哦。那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如果投入 2BNB 会如何哦？哇，一个月收入为 8BNB 耶，这么高，你信吗？我是不信啦。好，那左下有一个统计数据哦，里面可以看到你投入的金额啦，还有年利率跟成员的总数哦。不过这个应该是你投进去才会开始算哦，上面这个不是，上面这个爬数不准哦。OK， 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它的白皮书哦。基本上呢，白皮书的东西其实我们刚刚大致上都有介绍过了。那我们再来回顾一下它的优化机制有哪些哦。那这边就有写到哦，对于选择不玩游戏只卖东西的玩家呢，它就会直接扣除你的 80% 的税率哦，让你没剩多少金额可以提领。也就是防止最早入场的玩家避免直接提领割后面的人头。然后呢，主要的优化机制有四点：一、最大存款限制为25BNB；二、48小时挖矿没有操作的话，奖励将停止增加哦；三、10次的强制复投；四、如果你没有经过10次复投就提领的话，直接扣80%的税哦。这个要特别注意，特别强调一下。好。那最后呢，小歪还是要提醒各位啊，如果要玩的话呢，最好投入小额测试就好咯，以后一定还有很多机会啊，其实我觉得不用急于一时哦，因为后面呢肯定会有类似的游戏出，那你等到这个机制更完善的话，并且你已经有丰富的经验了，这个时候你再来投入也不迟啦，小歪是这样觉得。当然金额这个方面你可能就要自己衡量咯。好，那以上的讲解不构成投资建议哦，各位一定要先做好研究，风险自行评估哦。那今天就讲解到这边咯，每部影片都需要相当久的时间来制作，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有帮助到你，也请帮忙按着赞加订阅哦。感谢收看小歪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